Peter，你作为运营策划部的经理，你之前看到这件事情怎么不揭发呢？于总，我有制止过，但是曲弯弯跟我说是徐总让他这么做的，说是行业的潜规则。那徐总是什么人？我惹不起啊！我得保住我的饭碗啊！这许诺也真是的，现在为了拼业绩，不择手段，绞尽脑汁，连行业的潜规则都搞出来了。Peter， 你能对你说的话负责任吗？能。那你去把你说的话都写成书面材料给我。好的，沈总。徐总，不好意思，先把电脑拿走。怎么样？打不通，你去公寓找找看。我现在就去。路上道歉啊！啊。我刚才看了曲婉婉的电脑，确实有那些文书。沈总，你打算怎么做？曲婉人呢？电话关机，联系不上。现在找到他又能怎么样？他承不承认都无所谓，单子就是许诺签的，他难辞其咎啊。现在所有的证据都指向许诺还有曲婉婉，给我点时间，我去把这些事情查清楚。现在内部的问题姑且不论，当务之急是查清楚到底有多少货流出去。如果这批货真的有质量上的问题，对我们确实有很大的影响。这要是被公开了，我们不仅要对消费者进行巨额的赔偿，而且还有很多事情不是钱能够解决的，就会影响我们迪欧的品牌公众形象的。不会的，我不会让事情演变到这个程度的，请相信我。婉婉啊，你只有咬着许诺，才会没事，知道吗？你现在是大好的时候，你想想看，你这么年轻，就做上大公司的高层经理，又做了品牌的代言人，现在这个时候啊，自保很重要的，千万不能犯傻，知道吗？可是我还没有什么可是的，你相信我，只要按照我的话去做，我会保证你的一切。是徐总让我做的，我不知道后果会这么严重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怎么样？这都是意料之中的答案吧？我不信，志泽，你信吗？我也不信。你们两个能不能理智一点啊？曲婉婉不是一个会说谎的女孩子，我在问她的时候，她哭得一把眼泪一把鼻涕的。如果不是有人教她，她敢做这种事情吗 ？PS 图片这种事情，不教她，她会做吗？我还是不信。之前有过几次这样的事情，但后来都证实，许诺是被冤枉的，是被别人陷害的。那你们的意思就是曲婉婉在说谎，是不是？那她为什么要说谎呢？你说这事情，它怎么就演变成这样了？我到现在都没想明白，我到底是被谁算计了？你是不是缺心眼儿啊你？当然是于曼妮了。你知道吗？刚才雷凡给我打电话，我都不敢相信，他跟我说曲婉婉亲口跟他说，这个单据是我让他做的，还手把手教的。完全在我的意料之中。为什么呀？我再给你分析一遍啊，他看着很单纯，实际上非常精。谁在他上面，他巴结谁，谁说话算，哎，他就听谁的。你为什么让他来家里住啊？是不是就因为有一次你送他回家，看他房子不太好，所以你于心不忍让他过来了，对吧？不是，那一次是我让他住我家的，是突发情况，是我自愿的。突发情况，咱们再说一下上一次思庆的事儿。咱们三个人在这讨论节目，他好像无心的唱出了那一首歌，实际上那绝对是有心的。你早不唱晚不唱，为什么偏偏在我们说节目的时候你唱呀？你是说？当然了，你就是常常拿这个好心给别人当梯子使，最后人家觉得你没有什么利用价值了，啪，把你当成一个柴火烧了。他，我觉得可能还是受了于曼妮的诱惑。
苍蝇不叮无缝的蛋。你就是做事情太正派了，你总想着说啊，我把这个事儿做好了，我把这个事儿做漂亮了，我就肯定有话语权了。完全不是。在迪欧，如果你要想冲出这个重围，要么你当刺猬去扎人，要么你就当靶子，反正你身上必须得背着剑。好了，那现在我成靶子了，不行，等他回来，我一定得好好问问他，这于曼妮到底给他灌了多少迷魂药，他这么回我。哎呀，我看你是等不到他了。你看现在都几点了，人家都没回来，人就想等着你睡着了，不想跟你见面。是啊，都这么晚了，你说她一个女孩在外头不会出什么事儿了吧？哎呦，行了吧你有这时间关心关心你自己吧。服了。我当面找许文文谈过，他说是你。她在哪儿？我找她去。你千万别冲动，你现在去找他没有任何的意义。他咬定你一定有他的理由，如果是他撒谎的话，你现在找他只会拉远你们的距离。什么叫如果啊，林凡？我信你。许弯弯没有那么大的胆子，他一定是受到了于曼妮的威逼利诱，所以真相就是，于曼妮才是真正的幕后黑手。可是他一个人怎么完成的？首先要对电商业务程序非常了解，同时又要可以接触到出入库。Peter，如果是 Peter 怂恿许弯弯去改变批文，倒说得通啊。可是造后需要生产周期，如何生产，需要找到代工厂啊。可是怎么去找啊？于曼妮开始只是想让许诺出局，没想到事情闹大了，她现在紧张的要命。女人这个动物天生短视，因为嫉妒铸成了大错。到了现在这个局面，就算是牺牲了许诺，这个事儿也解决不了。赵总，我知道您的目标是迪欧，您接下来打算怎么做啊？棋子好像不能问棋手下一步应该怎么走吧？我知道您想要的是什么，您想通过这件事毁掉迪欧。是没错，这的确是一个好机会，但是毁掉和吞掉是两个概念。我觉得你也不能毁掉许诺吧。这件事要是一公布出去，迪欧死不死我不确定，但是许诺肯定完蛋了。赵总，以前您让我给您传递迪欧的商业情报，引导于曼妮做出愚蠢的商业决定，我都照做了，因为我觉得这些东西只是涉及到商业利益，并没有触及到我个人的底线。是，我是不太喜欢许诺，但是我也不想眼睁睁地看着他彻底完蛋。这个事儿没你想的那么严重，就算是你想让许诺彻底完蛋，我也不想，更何况沈志泽也不想。放心吧，等迪欧走投无路了，我自然会出面跟沈志泽谈条件，注资迪欧，拿下控股权。可是现在想注资迪欧的公司不在少数，沈总也不会轻易地同意同行业的并购。但是有一个人可以实现您的目标，还不用闹得这么血腥。你说的那个人，应该是于曼妮吧？我想想。